国内外棕榈油价格出现倒挂，实际上是定价机制出现了问题。定价的主体不能在不同的市场参与定价，对于生产企业来讲产生了极大的困扰。棕榈油期货国际化恰恰为解决国际棕榈油贸易中的价格倒挂问题提供了体制和机制上的解决方案。随着境外企业参与程度的加深，棕榈油内外价差将恢复到一个合理的水平。棕榈油是全进口的植物油品种，棕榈油期货引入境外交易者，有利于促进境内外市场的深度融合，将更好地服务全球棕榈油产业链、供应链和价值链，增强全球资源的配置能力，助力中国油脂产业走出去和引进来。